你看前面有块冰，老铁打出溜滑，出门溜达打出溜滑，卡了个跟头掉了颗牙，打电话问我干哈呢？哈尔滨江边抽冰杆，出门溜达打出溜滑啊，跟我说的嘿马路牙子，不是你老给我打电话干哈呀？天冷上江边干啥？出溜滑跟着我出溜，溜滑的快短我一轱辘，裁判标准靠估摸，卡了个跟头卡哭了，注意稳定杆，注意胯把轴子，滑得快滑得远才是头子，猫东使劲玩别愁了，老李家孩子领出来像猴子。